好，我是李玟。大家好，我终于录到总决赛了。最近有一个发现，就是我最大的对手根本就不在我们这个节目，在新说唱。因为今年新说唱也有一个选手叫李玟，而且他非常好笑。他很火，导致我搜不到自己的 report， 我一搜全是哈哈哈哈哈，李玟也太好笑了，怎么不去讲脱口秀啊？我3年没有见面的本科室友跟我发消息说，节目追了2期，唱的还行，就是人长变了。我那会儿2个室友啊，这个室友特别讨厌，他有一个毛病，他睡觉打呼。声音巨大，我们门口那个声控灯每天晚上是常亮的。我就是实在睡不着觉，我上网去搜，我这个室友打呼怎么办？网上搜到2条特别高赞的帖子，说室友打呼怎么办？第一，杀了。但这肯定是开玩笑。有个第二是很认真的回答了这个问题，说室友打呼怎么办？没关系，你只要调整自己呼吸的频率，调整到和打呼的人打呼的频率相同。就能麻痹自己，以为是自己在打，就能睡着了。这个听起来也太有道理了。回去就研究他打呼的规律，然后就更睡不着了，没有任何的规律。让他这样打。就是我睡在他旁边，我本来以为我都跟上了，我在旁边，我在那儿，我说啊，我兄弟你不要死在床上了，你要是死在床上，我就保研了。但这个事儿我从来没有怪过他，因为大家住在一起，很快就会发现一些问题。住了2个月，我就发现了，我也打。男生宿舍里面2个人打呼很恐怖的，我们俩之间会产生一种竞争，但不是说比谁声音大，那个也太幼稚了，是比谁先睡着。这个很重要，必须要先睡着，你后睡着，你连开始打呼的资格都没有。但先睡着也很简单，先睡着的办法就是先睡。我就在宿舍里面早睡，效果非常好，但是很快被他发现了，他也开始早睡，我就再早一点，然后他也再早一点，我就再早一点，然后他也再早一点。那这个事儿到最后，我们第3个室友直接搬走了，走的时候桌上刻了个枣字。那个时候我就知道啊，人与人的悲欢并不相通。他只觉得我们吵闹。这个人走了过去，再也没有回来过了。他不回来，我们宿舍就剩我们2个人了。我们俩睡太早了，9点半下课，9点50就关灯了，澡都来不及洗啊。11点钟查寝要把我们2个人摇醒，查寝的人都懵的说1天不下地呀。后来睡太早了，睡不着了，睡不着就一个办法。早起，我在宿舍里面开始天不亮就起床了，效果非常好，一到晚上困得眼睛都睁不开呀。但室友也不是傻子，很快又被发现了，他也开始早起，我就再早一点，然后他也再早一点，我也再早一点，他又再早一点。这个事儿到最后的最后，我们班同学都开始传一种谣言，说哎，听说没有，我们班这个李玟和他室友们2个人开始卖早餐了。我觉得那个宿舍就是太好玩了，像我们那个宿舍是没有独立的卫浴的，洗澡要去公共澡堂洗澡。那个公共澡堂太有意思了，每天晚上都有活动，绿色活动啊，唱歌，因为澡堂就是太适合唱歌了，里面高山流水的，很容易找到自己的知音。我在家洗澡不会超过5分钟，在学校至少要洗5首歌。而且那个男生澡堂里面唱歌，每个人都是动真感情的，每个人都动真感情，没有人是白白的在那唱歌，没有人是何必激动就要理由，没有人这样唱歌，
每一个人都会这样。何必激动着要理由？你感觉他曲很唱，有些人甚至都不会唱，他就唱一句，他就只会一句，在里面硬唱，来回唱。你经常能听到那个男生早上里面有人在那儿，原谅我这一生不羈放纵愛自由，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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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原谅我这一生不羈，你很难不原谅他。但给我印象比较深的是，有一回我在里面洗澡，然后我旁边那个隔间有个兄弟也在那唱歌，但比较扯的是他唱一首男女对唱的歌。更过分的是，唱完男生的部分就停了。我说什么意思啊？到我了吗？这种时候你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因为你唱的话怕尴尬，不唱的话呢，又很想唱，还不等你反应过来怎么办？人家还先敲那个门板，人家问你的时候，同学，怎么不唱啊？其实是一定会唱的，这是男生澡堂的规矩，随便他在唱什么你都要接，随便他在唱什么你都要跟，哪怕他在旁边娘子你也是啊哈，一定要唱，一定要唱。但其实唱歌没什么，问题在于两个人歌唱完之后唱这种歌是不太方便一起出去见面的，太尴尬了。我们两兄弟洗完澡谁也不走，就在里面等，等的身体都冷掉了。他实在等不住了，他敲那个门板，他问我，他说：“同学，什么意思啊？谁先走啊？”我说：“我先走。我要是回去晚了，我就睡不着了。”谢谢大家，就讲到这儿，拜拜。梦姐，哎，大家好，我是李梦洁，我住在杭州刚到的时候很喜欢气候温暖湿润外卖也好吃，唯一害怕的就是蟑螂。我跟朋友抱怨，我说为什么有蟑螂呀？朋友说因为杭州气候温暖湿润，外卖也好吃。蟑螂也这么想的。我第一次看见蟑螂嗖嗖嗖的，我说这大城市节奏是快啊，蟑螂都那么快。网上了解了一下为什么有蟑螂，是因为家里潮湿或者脏乱差顺便给我推荐了一款非常厉害的蟑螂药。它的原理是成年的蟑螂会把那个药当作食物带到家里去让所有蟑螂一起吃，然后全部死掉，很残忍，但很有用。我觉得这才是人类应该想出来的解决方案。我们的方案不应该是改变自己，说哎呦我家里有蟑螂，只要我不脏乱差就好了呀。 No， 我可以脏乱差，蟑螂你得死全家。人类就是这么的傲慢，家里我就不收拾，但我愿意给蟑螂收尸。讲到这里我是有点共情那个蟑螂的，因为他是个成年的蟑螂，我也是个30多岁的男人，在我眼里那是一个蟑螂父亲，冒着生命的危险来到人类居住的地方找点吃的他看到吃的第一反应不是说哎呦我好饿呀，他说我还有家庭，带到家里去以他那个年纪小朋友还可能处于叛逆期。爸爸我不要吃这个这个味道吃起来怪怪的。他还急，我刚刚差点被拍死，你们还挑食，吃都吃，不要管爸爸，爸爸不爱吃。
所有蟑螂死在他的面前，很难过啊。不过很快他会重新组建一个新家庭。太惨了，哎，我甚至有想过，我说，哎，要不我收养他吧？但是不可以啊，因为他还有一个家庭，家庭的重担我是承担不了。我这个年纪最害怕的就是家庭的重担，不过我也帮他摆脱了家庭的重担，帮他解脱了啊！我把他扔到了小区的垃圾桶，那里对他来说肯定是个灯红酒绿的好地方。我说玩去吧，放纵啊！你家人问我，我说你加班去了啊。有个朋友听完这个段子很兴奋，他说：“我很喜欢你编的这个段子，是不是有很多隐喻吧？”在讲我们中年男人不被社会所理解。我说完全不是。你要硬这么说，那也是讲中年男人太自信了，一不小心害死了整个家族。我说不是编的，你不是编的，那你明显记错了那个药的原理啊！蟑螂碰到食物只会自己吃吃完回到家里中毒死掉，其他蟑螂啃食它再中毒死掉。我说你这个比我那个荒诞多了啊！那蟑螂爸爸吃之前从来没有想过养儿不防老，养儿啃老。怪不得蟑螂那么活跃，有没有可能多睡一会儿，会被他的孩子给吃掉？两个小蟑螂看见，哟，爸爸死了，吃席。他梦中惊醒，你们在干嘛呀？我就睡了个觉啊，我服了，我腿呢？他说你这么讲也好啊，也有隐喻。你是想说偷吃的男人会失去下半身？我说不是呀，他破防了。他说你肯定有隐喻啊，你告诉我你到底要讲什么？我就是单纯的觉得做蟑螂太惨了，下辈子做个人吧。这句话有隐喻啊。讲好谢谢你们，谢谢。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我叫侯志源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现在找个工作还挺难的，我很幸运，毕业就进了一家大公司里边当外包。公司里的牛马都能给我派活，都想过来踩我，感觉我像那种牛马脚底下的蹄铁，就是牛马没有我会累。牛马要是人才，我属于是耗材。其实我面试第一轮就被淘汰了，他们说我学历不行。但是面试完，领导杨总过来找我，说我给你争取个机会，你要不要？我说我要。我不敢犹豫，因为我知道伯乐不常有，但跟我同年毕业的千里马有1000多万匹。杨总劝我当外包，我说那外包会不会影响我待遇啥的？他说：“哎，你就包我身上吧。”还是个霸道伯乐啊！我喜欢。但机会总是伴随着挑战。入职那天，杨总才告诉我，这个外包名额要3个月后才能批下来，办不了入职。所以我工作的前3个月，严格上来说，其实是杨总以他个人的身份包了我。他想说那个 seven 特小。对，我那一刻才明白他的坦诚。他说你就包我身上吧，居然是字面意思。所以我是那种没签合同的储备外包。我这种身份进公司有很多不方便的地方，首先就是
不方便进公司，因为我没有工卡，公司大门都不让我进。每天早上要在保安那儿申请一个临时访客证，整整3个月。每天早上8点半，我是必定来访。我这哪是临时访客，我是准时访客呀！申请访客证还得填表，写那个访问对象，我只能写杨总。整整3个月，天天访问杨总，一访就是1天。那个保安队里边开始传说我跟杨总关系不一般。确实，我俩存在事实的上下级关系，但是没合同。杨总属于我认的干领导。我每天来找他偷班上。我那个外包的岗位是设计师。朋友们，你们知道一个设计师最重要的武器就是电脑，但是杨总不给我配电脑，还舔个脸过来问我说：“哎，小猴，你怎么没带电脑来？”我说什么意思？现在驴拉磨是得自己带磨了吗？我就敷衍了一句，我说啊，我没有电脑。杨总非常干脆说行，我借你钱买。我懵了啊，你挺大方啊！哎，一个人居然可以同时做到挥金如土，但是一毛不拔。挥金如土是这么玩的吗？哪个老板会在酒吧里边宣布说，今晚全场的酒，我借你们钱买？真能装啊！还不想花钱，他装了一个性价比。关键他语气太霸道了，他好像把我拉进了那种爽文的剧本里，就是那种霸道总裁外包我，不顾全世界的反对也要借我钱买电脑。这公司让他开的，生产工具是员工买的，员工是外包的，一个资本家不掌握任何的生产资料。杨总属于是无产资本家。怪不得爱招外包呢。如果说员工是牛马，我觉得外包员工就是那种成本更低、流动性更强的牛马，也可以叫木牛流马。我合计没有电脑，那就先吃饭吧。哎，没有饭卡，公司食堂又只能刷饭卡，我不能跟同事借，因为每张饭卡中午只能刷1次。我也不能出去吃，因为临时访客证1天只能办1张。我说坏了，中计了，粮草被切断了。很厉害，这就危险了，怎么办呀？我感觉杨总定这个规则就是为了把访客饿死，留下他们的电脑，再借钱给下个人买回去。关键我也没电脑啊，没有武器，没有饭，储备外包，兵粮寸断，给我饿得在食堂里边来回乱窜。我能看到墙上到处张贴着企业文化标语，给我饿得我都理解我们企业文化了，就2个字啊，吃人。这些我都能忍，我最大的问题还是经济问题，因为当时谈工资的时候，杨总跟我说的是年总包10万。我没听过这个概念，年总包10万，我说那年总是哪个部门的？他怎么那么大方呢？哎，我觉得跟应届生谈年总包就是耍流氓，因为这个是包含了各种奖金、补贴什么的，你有可能拿到的最多的一个钱。我也想看看到底工资卡里边月底能打多少钱啊？到了月底发现没有工资卡，因为我都没入职，我直接包杨总身上了吗？还年总包10万，杨总包1分钱没有。哎，我反应过来没有工资卡那时候，我是真崩溃了，朋友。我直接从杨总办公室里边去质问他了。我说你要是这么整我，
你那电脑钱我可还不上啊。杨总让我自己向公司申请一笔外聘专家咨询费来抵我的工资。我这个专家的价格是1天100，聊胜于无。关键我是刚毕业就从外包员工提拔成了外聘专家。杨总给我争取这机会是真好啊，我名利双收，我名利双收。这个钱真是不太够花，干了1年，我爸妈实在是供不起我了。他说：“你怎么上班比上学还费钱？”然后就离职了。当然这1年里边也不是毫无收获，在公司谈了一个女朋友啊。中午没有饭吃的时候，只有她愿意把自己带的面包分给我。那一刻我就猜出来了，她一定是没有饭卡。谁会带面包上班？边吃边聊，果然也是外聘专家。我们就成立了那个专家联合项目组啊，主要研究方向就是活着。短短1年时间里，我们俩因为过量的服用面包，每个人胖了5斤，属于是年总包10斤嘛，属于是。电脑钱后来也还上了啊，这就是我们的研究成果，朋友们，就是办法总比困难多啊。面包会有的，我们会自己带；电脑会有的，我可以借钱买，一切都会有的。但是我这种外聘专家最好不要再有了。就讲到这儿，谢谢大家。真好，真好，哎。